好，正浩，刚刚看到的是韩国瑜谈两岸的政策哦。那这个其中哦，有一个年轻的世代问他，到底赞不赞成签和平协议哦？那问出一个大问号，你怎么观察？林冠姐，刚刚有没有看到那个蔡玉玲跟张善政的表情？那个太子的王位，蔡玉玲可能是首次跟韩国瑜同台，他像看外星生物一样在看韩国瑜，他整场表情都是这样。然后越看越后退，想说完了完了，他在讲什么？然后张善政是万念俱灰，他就面无表情，然后整个人就讲完了完了，等一下要轮到我善后了。这个就是韩国瑜现在的状况嘛，就是很多很简单问你就回答就好嘛。两岸有什么难？你就说和平协议不可能，一国两制 over my dead body， 就这样子嘛。他以前都讲过嘛，他为什么之前讲现在不讲？他在躲什么嘛？那对于张善政或是说蔡玉玲的表情也很好解读，因为我们所有人都理解。补充跟善后是两回事，补充是在基于你讲的这个脉络之下，我帮你做扩充。可是善后是我讲一套完全跟你们完全不一样的东西，我还帮你善后。韩国瑜过去为什么国政顾问团会变国政善后团？原因就是因为每一次都要圆嘛，而且圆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东西。你说什么故宫一次摊开？如果韩国瑜在第一次讲说有讲到数位两个字，后面大家要怎么圆没有问题，那个就要补充。他只要第一次讲有讲到数位两个字。怎么样圆都没有问题，那就叫补充了，就已经不叫善后了。一样啊，游学的问题，他如果有讲排富，他就要讲这句话就好嘛，不用多，他只要讲到排富，那后面都叫做补充，都不叫善后。可是问题就是韩国瑜现在发现，他好像讲什么事都得跳票，他唯一不跳票的方式是什么？是讲以前做过的澎湖小三通，十年前做过的事，他再提就不会跳票，因为现在已经在做。其他唯一确定会跳票。就是什么？他今年月底，这个月月底要追上民调，要追上蔡英文的事情，确定跳票嘛？我们刚刚民调看到了、啊、这个大气候，就是说苹果那个短暂的每个3%或5%这种，这都小事情、小事件。可是现在整个国民党或是蓝营的大气候，就是有一群蓝营真的投不下去韩国瑜，这是整个国民党的大气候。那蔡英文跟宋楚瑜都看到这个大气候啦、啊。蔡英文为什么要在国庆连假的时候？特别拿一大堆国旗，然后特别提中华民国，为什么要在古林头说第一个跑去金门啊？对，其实蔡英文就是靠这些大气候、他知道他自己到顶了，他紧绷就是事实了。他的绿加上他一些浅绿，甚至一些年轻的中间选民就是事实。他的大气候就是说，有些蓝营的人目前正很彷徨，正像蔡玉玲一样面如死灰、万念俱灰，不知道投给谁的时候，蔡英文在抢这个选票啊。宋楚瑜同样也在抢这个选票。对。宋楚瑜还没有宣布参选就9点多，想象一下，如果宋楚瑜九点多蛮强的哦，蛮强的。如果他的政党票有9点多，他不分区的席次会增加、欸，过关了、啊，对，过关后面4年好好过了嘛，对不对？而且他还有补助款呢、欸，没有错。而且他在讲的时候还特别把王金平拿出来鞭尸啊，王金平73，我71，我老宋只是出道的早，不要说选那么多次，是王金平时运不好欠栽培嘛，所以他拿王金平出来鞭尸，其实就是要帮增加自己的正当性嘛。如果过去王金平78岁都可以成为选项之一。我老宋77岁，为什么不行？而且想象一个画面哦，当宋楚瑜开始投入选举之后，他开始一点一滴检验韩国瑜讲的话，用他过去省府时代的政策跟省府时代做过的事情来检验韩国瑜的话，那个场面有多难看？那些所谓的蔡思平们、黄青龙们，有没有可能倒过去宋楚瑜那边？我认为完全是有机会的。那如果把韩国瑜加宋楚瑜的选票加起来，是跟蔡英文的支持度差不多的。所以如果宋楚瑜吹出这一种票，对，那在北部的立委选情，特别是很激战的这个选情，就可能有化学变化了。第一个国民党的立委，我了解的，对于宋楚瑜出来是乐观其成的，对，因为最明显，而且北部的国民党立委可能会觉得会加分，没有错，简直是就是加分，因为宋楚瑜那些原本不投票出来投票，他立委选票不可能，他如果盖了宋楚瑜，不可能去盖民进党的立委，这是最现实的。我就讲一个很现实的票嘛，港湖区的宋楚瑜粉的票，请问他们盖高嘉瑜盖的比较下去，还是李彦秀？当然啦、啊，对啊，那同样的哦，这个中山区的宋楚瑜的票，请问他盖蒋万安盖的比较下去，还是盖吴怡农盖的比较下去？这很明显会帮国民党立委吹票。对，所以其实坦白说，正常来说，假设哦，假设
我们有一个宋楚瑜要出来跟四年前比，嗯，国民党立委当时是一起炮轰宋楚瑜的嘛，一起骂他年年有余嘛，现在有人炮轰宋楚瑜没有嘛，没有，每个人心里都还求神拜佛，拜托拜托宋楚瑜你要出来，就是吃鱼好健康，吃鱼顾够把肌肉够头脑够黑更够形态够健康，忽然开始期待年年有余来了没，从来没有一次国民党那么期待宋楚瑜出来，我坦白讲是这样，嗯，我相信搞不连吴敦义心中都是期待宋楚瑜出来，他如果要争立法院院长的大位，哎，有道理，总统是谁跟他没有关系，哎，是立法院席次跟他才有关系，哎，哎，可是宋楚瑜如果出来高达一成左右的支持度，而且这些假设他转换到政党票，那宋楚瑜的政党票也重叠到蓝军的票跟国民党的政党票啊，没有差，那都是大泛蓝，宋楚瑜最后还是要找人合作。吴跟宋都有的谈，就是，要怎么谈而已。整个大泛蓝搞不好就过半的实力了。要怎么谈的问题，要怎么谈的问题，只是说立委区域立委的席次，如果真的有增加，增加两席三席，对吴敦义来说都是不得了的收获，欸，嗯。你要选立法院院长的时候，最后就差那一两席，人家跟你狮子大开口，你拿不出来嘛，嗯。好，那我问你哦，国民党内会不会有不同的路线的战争？就是说，如果宋楚瑜投入选战，那是帮国民党立委加分，可是呢，事实上也弱化，而且呢，再度证明韩国瑜的路线呢，在台湾没有办法赢得大选的大幅的成长或者胜利。那国民党会不会减？韩国瑜的路线或者这一条亲中的路线，坦白说我认为正常的政党会回头去检讨说我们过去太于亲中的这个路线要不要修改，嗯，可是因为国民党从来不是一个正常的政党，我很难在这边做保证，我认为 就我而言，嗯，我们政党应该重新思考说过于亲中应该往 美这边调整来回来，嗯，可问题是因为国民党一直都不太是他的检讨报告很强，啊，就是说国民党只要一败选他可以连续开会开一个月，嗯，然后检讨报告出一份很厚的，然后整份都没有讲到重点，这是最厉害的地方，就是你怪东怪西怪但是就是没有讲到重点，最敏感的那个路线从来不去碰，而且我们从16年输了没去碰，嗯，其实坦白说从14年，其实14年有份败选检讨报告，就是九合一大选的时候，哦的哦，他特别去怪了什么连胜文或等等等等等，嗯，可其实14年的检讨报告就应该触及到亲中跟亲美的路线，嗯，也没有去触碰，所以而且14年会换柱就是因为洪秀柱的两岸路线在台湾接受度低嘛，对，没有错，就是说穿的是这一个路线的本质的伤害，就是这个路线走到底是行不通的，讲白就是这样嘛，那你既然走到底行不通，那你就应该修正，嗯，可我们14年错过一次，16年又错过一次，你说这次2020年国民党会不会从 我坦白说很难，嗯，这东西要在国民党整个权力结构大洗牌之后，新任的党主席或是新的，要选总统人他脑袋想通才可以想通这件事情，嗯，好，可假设这个今年的一整年的选举操作最后国民党大幅的败选的话，国民党党内当然会检讨是不是被韩国瑜或国瑜党绑架，没错，以及国瑜党的路线越走越极小化越走越窄，那吴敦义要斗争这一个韩家军或者国瑜党，他事实上刚好检讨战犯的时候搞不好出手这个进行政治的权斗啊，谁都可以检讨，就吴敦义没有资格检讨。为什么？因为那时候会有其他组候选人把吴敦义跟韩国瑜绑在一起，吴，嗯，敦义一定会极力切割这件事情，嗯，可不要忘了韩国瑜是在吴敦义担任党主席时候，中间吴敦义做了哪些捧韩或是挺韩的动作去卡那些人，嗯，这些东西都历历在目，对，所以明年吴敦义如果要切割韩国瑜切割不了，吴敦义主观意识一定会想，可是其他要争党主席大位的国民党人士一定会把吴敦义锁在韩国瑜阵营里面，就是简单来讲，还有谁会争大位？郭台铭退党了，我现在听到两三组以上。好，来，朱立伦，还有呢？江启臣，还有，王金平，现在的副主席里面都还有人在思考。郝龙斌还很年轻哎，现在的副主席里面，甚至曾永权是不是要进军立法院？嗯，还是留守国民党？因为吴敦义一辞职，他留守国民党，他会变代理党主席。嗯，那时候规矩是由曾永权定。哦，国民党玩规矩可以玩到什么程度？大家过去都历历在目。如果曾永权自己有私心的话，他玩那个规矩跟党组织动员，他有绝对的优势来争取党主席。所以太多人嘛，就是我现在听到有两三组、三四组以上人都在看国民党后面党主席那个位置。嗯，但我认为看位置不是重点。所以国民党内有很多人现在已经在抢党主席了，已经在想了，已经算到韩国瑜会败选，没有错，然后算到立委其实选情未必乐观，但是抢到党主席还是很值钱，至少是第一大在野党。嗯。运气好一点，有可能你的立法院长都是我们国民党的哦。所以
第三个，那运气如果好到这样，我是吴敦义，我也不放权啊。没有错，所以吴敦义一定不会放，可到时候就会逼宫跟反逼宫那个戏码绝对会上映。可是吴敦义最大的软肋就是他过去帮韩国瑜开了大门，嗯，这东西大家都历历在目，所以他现在在未来之后他是没有办法跟韩国瑜做切割的，嗯，如果他在切割的话，所有舆论会过不了关呐、啊，嗯，而再加上吴敦义坦白说他在民间的声望稍微差了一点，所以在党主席这个环节，吴敦义如果用他党主席高度去设一些规矩啊，要进部分去讲，他很会这种权斗，可是他在民间声望稍微低一点，所以其实很多国民党党员其实也不见得喜欢吴敦义继续当党主席，所以吴敦义两个软肋是这样，第一个。他跟韩国瑜的败选脱不了关系，他是现任党主席，你就要负全部的责任，这是脱不了关系的、嗯。第二个，吴敦义在民间声望稍微差了一点，所以我认为明年后，嗯、这也是吴敦义为什么要公立法院院长的原因，他也不看好自己会续留党主席。好，我们稍后再回来。